来，各位弟兄姐妹，各位乡亲父老，各位贵宾，大家平安。要庆祝12月25号耶稣基督的降生好日子。阮提早伫这个礼拜来举行圣诞的音乐会，甲咱做伙参加来分享。非常欢迎各位弟兄姐妹能够一起来参加。不管是路人还是学生，我们都欢迎你们。教会还佫内底佫有真侪活动，有教会导览，以及阮有咖啡的品尝，以及我们等一下呢，弟兄姐妹可以一起来互动，我们可以投这个，然后有精美的娃娃要送给你们，不过呢，里面还有我们会再从里面再搬出来，那我们节目这时候就要开始。那我们一起来倒数好不好？好，10、9、8、7、6、5、4、3、2、1。耶！帅哥！
声，给鼓励一下好不好？我们来访问一下鼓手。来，鼓手，你今年几岁？站起来，要站起来。13岁。哇，13岁啦哈！鼓励姐，哇，13岁。你在哪边做礼拜？这里。这里是哪里？教会。哦，这阮都是教会囡仔。缘投无？缘投。哦。唱了好听无？好，还有第2首哦，咱搁拍播仔给伊翻，吼，给多唱一下吼。第2首是什么？哦，第1首是什么？第1首叫《爱的错过》。等一下路人哦，你路过千万不要错过，欢迎你们来到前面跟我们一起庆祝耶稣基督降生。好，第2首是将天敞开来，我们欢迎洪允恒帅哥。音乐啦。第1首《爱的错过》。对。哎，谁的手机掉了？iPhone。
备安可曲吗？啊，好，我们掌声啊，鼓掌哈，啊。你要再打一首吗？没有。好，那要听的明年请早。好，我们会为他预备一场演奏会在这里。好，我们谢谢允恒啊，谢谢。今天的节目不只有表演而已啊，我们旁边还有打卡有礼哦，圣诞传爱打卡有礼哦，那里面有打卡，打卡我们就会送你很精美的小礼物。来，我们请一个人有没有自愿要来投这个的？圣经跟我们讲哈，有圣灵的果子总共有9个哦，9种哈，好，就是这9颗啦哈，9颗果子在下面。投钱啊，投是投钱。来，有没有人要来投的？我们的奖品在后面了哦。来，有没有人想要来投的？好，你来投，看小心啦哈。你是这一期。一起。我来投看看。来，你抬头看看了哈，看你投到哪一颗哈。跟我们讲，你投到哪什么？从这边。对。好，来，你猜他会投到哪一个？哦，和平哦，感谢哦，这个世界真的是需要和平，对不对？啊，好，你要哪一只？哆啦 A 梦还是青蛙？你要哆啦 A 梦还是要青蛙？青蛙好。好，青蛙好，我们把青蛙送出去了。然后小朋友你们都可以来哦，好，只要你举手愿意的话。好，我们等一下哈，我们节目下去进行，然后接下来我们再邀请你们哈。好，第二个节目呢？好，我们第二个节目是一群快乐的小朋友，好，来，小朋友可以出场了。睡不着觉，不会，它有时候你吃配这个好好吃的。每个人都很喜欢这圣诞
小朋友，你要口吗？好，你要口，我先刚刚你口。是你有够高吗？站上面。来，你把伊弄落去，啊，看你要得倒一个果子。哇，恭喜你得到仁爱哦，仁爱。啊，不是仁爱国小哦，仁爱。圣灵的果子来，啊，你要小叮当，啊，像小叮当俩，好不好？小叮当好不好？免啦，啊无你要爱啥才搁有？啊，什么哦？来，刚刚那个姐妹是抽到和平哈，我们这个世界真的是需要和平，好，安内先生你要弄吗？来。都一样，没有机关。良善。哦，良善哦。那我们现在有3个果子，对不对？来，这边上面礼物，好，小叮当哦，来服务一下。之后呢，告回好，恭喜你。那我们有3个果子哦，仁爱、和平跟良善，好，仁爱哦，良善我们也需要，对不对？大家爱有善良的心，善良的心，良善就是善良啊，台语叫善良。啊，所以咱的心爱真善良，好，敢有人第一次来教会，欢迎你来哦，旁边还有打卡，都会送礼物。里面还有要喝咖啡的，我们有现场冲泡顶级的最好喝的咖啡，我们教会有很会烘咖啡的咖啡高手，你若要啉咖啡，暗时爱记得爱困下去，爱记得困下去。来第3个节目呢，第3个节目拄仔袂记介绍，阮拄仔迄群小朋友拢是教会的主日学，阮叫 Sunday School。你也曾经来过，对不对？这些小朋友妈妈来参加过欢迎你继续再来我们那个小朋友呢，每天早上礼拜天的早上9点半到11点，我们都有老师跟伊讲故事、唱歌然后有一些的互动还有一些品格的教育，甚至我们有时候还教台语课好。我们第三个节目真的是我们要热烈的掌声我们先掌声欢迎来鼓掌就是也是读2中，他是2中毕业，然后后来出国留学，今年回国我们热烈掌声你拍拍我告等下伊不爱唱好，再掌声一点我们欢迎陈宣慧。漂亮啊！漂亮。I've been down this road before.
下一首 All I Want for Christmas Is You。掌声不够热烈怎么办？好，我倒问一下，你的学弟学妹刚刚认出你了，我说他认识你吗？他说啊认识认识，可见你有多好。好，我们谢谢炫慧给我们带来2首歌曲哦，这是真人唱的哦，请讲一下，因为不是 AI 唱的哦，嘛不是放一录音带哦，好，我们谢谢谢谢炫慧好，接下来呢，我们
弟兄姐妹、兄弟姊妹、乡亲朋友，你敢有摕到这个物件？啊，这个小礼物吼，内底有一支糖仔，吼，一支圆圆的糖仔，啊，伊竖起来亲像一支拐啊，嘿，但是呢，伊安怎？可以吃。可以吃，对，当然可以吃。啊，这是我们将会为大家准备的一个小小的一个小礼物。除了这个除了打卡的礼物，还有这一个小礼物。这个是一支拐啊，叫做什么糖？拐杖糖。啊，但是你即摆若甲变起来咧，变成什么货？一个英文数字，英文字母啊 J 啊 ，J 代表啥？你知无？代表 Jesus。哦 ，Jesus 是啥？你知无 ？Jesus 就是耶稣，耶稣这想到这个人哦，想到这个物件人真正有够厉害。伊为着要伫圣诞节有一个有意义，叫做代表耶稣的物件来分互人，甲人大家分享，爱着做一个糖仔。像这糖仔呢，无造型，无造型，佫无法度代表什么，怎甲伊弯一个弯，做像一支拐啊，这支拐啊，都代表耶稣亲像迄个牧人，牧羊人，像迄支拐啊。迄支拐啊呢，佮甲伊变过来了，哇，变成一个J，拄啊亲像耶稣的迄个G，迄个J Jesus，好，这是拐杖糖的由来。来，有人第一届来教会无？来，这位弟兄，你要不要投个？幸运果子，红色衣服的啦。啊，你的朋友呀？我杨哥 brother。哦，杨哥 brother 来欢迎你来试手气。看不到这个啦。啊，来，你甘落来就好。我看你定着什么规矩？节制好，你要小叮当还是要其他的？有别的在这里，随便找一个，你自己选，好不好？好，谢谢你哇，他投到节制啊，这圣灵的果子高粱，咱今摆已经有几粒啊？一、两、三，但拢无共款的第一个是迄个和平和平很需要。好，谢谢大哥，谢谢大哥祝你圣诞快乐伊有够客气啊，伊摕一个迄个啥小兵多有仁爱这个仁爱嘛真好，咱若无迄个爱人的心这个社会变了足无和谐，所以这个人来就是疼人疼人。拄啊，还有一个和平嘛良善咱人爱有这个善良的心善良的心。你要投呀？好。来，哇，这位阿伯身体真健康。哇，你嘛得到仁爱，你要倒一只？大只、小只？好，大只好，小哆啦 A 梦。好，节制是啥呢？节制就是讲咱节制台语叫节制，就是咱凡事拢袂当迄个，比如讲食物件，食伤侪饮料会安怎？会生病就是那个要控制好，要节制，要节制，不能够过量，不能够过量超过。咱食物件。也是一寡的迄个滑手机嘛，共款，即摆囡仔拢有迄手机，拄好就好啊，拄好伊的效果才会出来。但是你若过了，就无迄个效果对，爱准则的，真正台语叫准则的，准则。你是基督徒吗？是啊。好，接下来呢，哇，接下来的节目也是非常的精彩刚刚是用打的，用敲的，用唱的。我们现在呢换成用拉的，好，我们欢迎我们教会礼拜二晚上有那个弦乐团，那个弦乐团呢弦乐团呢里面有2个学生是弦乐团，还有家长赞助，家长也是弦乐，家长也是弦乐团，好，我们泡改音，够这样
典范，欢迎大家一起来聆听，那个就有1个小时哦，欢迎大家一起来，耶稣爱你们！对，谢谢。非常感谢就是教会弦乐团恁若搁要搁听，搁较精彩的，下个12月28号在我们笃行教会有1个小时他们的成果发表好，真欢迎大家来参加今仔日阮这个街头的音乐会阮会当甲大家来互动还有人要来录这无？来，笃行教会也可以来，有没有人要来投的？来，秀贤。愿意好来，那恁两个拢来，恁两个。来，你甲录下来啦。录。你也是一样，一样得到节制来，节制。来，上一节娃娃，你们得几奖？哆啦 A 梦嘛，小叮当，来，秀贤，笃行教会代表。良善，良善，来，你们得几奖？你赶紧叫。小心啊，小心。好，我们还有几颗果子还没有投到忍耐、信实还有温柔各位弟兄姐妹要加油总共有9个果子这个9个果子就是圣灵所结出来的那什么是圣灵呢？圣灵我们看不到，但是那是耶稣跟天父祈求所赐下的，在我们当中。虽然讲圣神临到，就是讲耶稣基督，伊嘛真正临到，因为基督教的信仰讲天父耶稣就是圣子所以圣父、圣子搁一个叫做圣神，这个圣灵所以是耶稣所赐下给他的门徒。继续延续到今天相信的人都可以领受到这个圣灵。保罗先生说，圣灵总共有9个9种的这个果子9种的这个果子所结出来的那我们还有忍耐、信实，还有温柔，还没有投到好，那我们非常期待等一下能够投出来。那也希望今天大家都有拿到礼物满满的礼物拿回去。圣诞节就是一个交换礼物过去阮圣诞节都会交换礼物，交换礼物上好的礼物是啥物货？就是上帝将伊的独生圣子耶稣基督赏赐世间，赏赐人类这才是真正重要的礼物接续呢节目佫嘛是非常的精彩咱第1个节目是用浪的，第二个嘛是唱歌嘛是用浪的即摆呢要用本的我们欢迎赖鹏欣赖鹏欣小姐为我们带来的演出，来热烈的掌声
声哦！掌声加尖叫声！台湾的未来之星呢？你要不知伊几年？我的国中啊，再大一点点。国三。再大一点点。高一。嘿，答对了。哦，高一，你可不可以跟他录一个吗？好。把机会给别人哦。好来，好。我们节目非常精彩哦。你住哪队？阿基，你住哪队？宁夏路呀。哦，宁夏路哈，哦，第一次来，欢迎，哦，欢迎来。啊，我们明天有礼拜也欢迎你来，9点半，哎，真正就这就是给您热烈邀请啊。基督教呢就是分享，哦，爱分享，我们传承的物件，好的是分享，哦，就是一个分享。啊，我们希望我们的社会呢也多一点的分享，哦，哦，分享爱。哦，分享爱，然后耶稣基督呢，耶稣来到世间就是因为疼，哦，因为疼世间人，所以上帝安那甲伊的圣囝来到世间，就是神变做人啊，哦，唔是人变做神哦，一般的宗教是人变做神，而基督教足特别哦，神会变做人，你还要登去做神。哦，好，我们节目非常的精彩哦，接下来是。好，接下来就是最漂亮的哈，哦，刚刚说哦，好漂亮的啊，我们的宣慧啊，一个都读对，恁知无？哦，隔壁，隔壁了后去台北读大学，再过去美国，啊，搁回来安尼。我们的未来之星呢？好，泡泡啦，没有尖叫声哦。来，这这位置，这样，这里有位置哦。城里的月光。会唱的跟着唱啊哈。每个深夜，某一个地方。
代表我的心。月亮代表我的心是咪咪要唱，但是呢，因为安可了，所以把咪咪的歌摕来今年唱，所以呢，那个城里的月光唱了，说爱唱月亮代表我的心。哦，你有没有看过那个月亮？没有看过的举手。大家拢看过月亮对吧？哈，啊，若看到月亮的时阵就是好天，啊，看到月亮的时阵呢？有当时看到迄个星星对无？吼，即摆伫市内看较无啊，因为即摆有光害，吼，爱星啊看无。但是古早时代吼，无迄个光害，就星足明显的，月亮嘛足明显的。吼，耶稣来到世间迄面啊，这天使吼来甲即个伫咧野外咧顾饲羊的人，甲伊讲，哎，这个小小的一个城叫做伯利恒，那个城吼。小小迄个城市吼，伯利恒有一个囡仔为着咱来出世吼，啊，伫咧对，吼马槽，哎，在马槽里面放在那个那个饲料槽啊，饲料槽啊内面吼，啊用布包的，互咱囡仔出世爱甲伊包布吼，包迄个抗寒御寒的这个衣物吼，啊就布甲伊包起来，吼，啊，迄个就是记号啊。所以在满天星星跟月亮的夜晚，哇，那个牧羊人就去到了伯利恒，看到了耶稣，然后就把这个消息给传出来，说哇这个荣耀归于上帝，但是平安人归于地上他所喜乐的人愿主的平安与各位弟兄姐妹同在不管你是教会人，还是第一个来教会这个平安拢享受好你。来，你是不是第一次来教会？来，要不要小朋友来投一下试试运气？我们还有3个果子还没有出来。好，恁3个来，小朋友3个，好不好？1、2、3，来，来试试你的手气哈。来，你甲弄落就好了，弄会对没？碰得到吗？哦，手伸长一点。哦，咕噜咕噜，叽里咕噜咕噜。哦，仁爱，你读仁爱国小吗？哦，不是哈。小朋友来，还有一个来，好，你也想好，等一下，因为等一下要第2轮，哪一个？
哦，信实哦，信实终于出来了哦，所以我们做人要有信实哦，所以要有信用啊，信用更实在啊。哦，你们给我10块呀？我迄个记者哦，我今日有这个台湾教会公报社哦，红太阳记者伫后壁遐，这是因提供的，直接拍一下广告吼。这个公报社借阮用的，借阮用有圣灵的果子。你要互阮10块呀？好来，你攞10块，真的，但10块嘛是会行你啊。要不要？好，你等下去，等下10块来新闻管理。来一个，忍耐哦，这人爱忍耐吼，当时一寡代志咱爱忍耐。恭喜你，大家来，挑一个礼物。你要小叮当还是这个？小叮当还有还有3只。你要什么？青蛙。哦，这什么？哦，不知道，好像那个宝可梦的吧。好，那这只就好了哈。好，圣诞快乐！来，咱旁边的人讲圣诞快乐。好，圣诞恭喜！上帝听你，道歉教会欢迎你。哦，感谢，好，来，我们这时候要一起来唱《活出爱》。好，遐日姊妹来当这位唱，咱这位来唱来。这首歌是宋小梅，一个歌手叫宋小梅，伊写的，伊唱的，这首歌意思讲，这个耶稣基督的听，咱会当活出这份听，听不是口上说的啦，要有行动。提早甲恁祝贺圣诞快乐圣诞恭喜！希望恁的生命因为耶稣带来新的愿望。好像有你们是哪一个单位的？要介绍一下吗？台湾福音书房有需要的可以跟他们登记整套的书好，我们这时候我们要领受从天而来的祝福，我们一起来祷告。
天父上帝，阮感谢你，互阮今仔日下午会当甲兄姊妹乡亲有乐做伙伫遮来迎接主耶稣基督降生，传播即个好的消息，因为主上帝变上帝，你听世界人将你的独生圣子授予世间。阮每一年伫这时阵迎接耶稣基督降生，伫遮嘛将即份听来分享附近的乡亲父老，互因得到即份的听，彼此分享。将耶稣基督的听分享出去，阮感谢俄罗主。伫圣诞节来临的时阵，阮会当有一个平安，就是祝你互世间人的平安，真实的灵感。但愿主耶稣基督恩典悲上帝听从，圣神甲咱正大家三角地对指示比较，永远无衰。阿门。好，上帝祝福你们哈，耶稣爱你们哈，那个边爱人哈，小公耶稣爱你。是手气的，我们还有4只小叮当，4只哆啦 A 梦，有没有还有人要来？有没有小朋友？别羞啊！今年没有要等明年哦，明年就换樱桃小丸子好了。福音书房呢？你们要试一下吗？我们还有一个果子还没有出来，喜乐。